肥，肥字共8筆。第一不撇，第二不橫接勾，第三不橫，第四不橫，第五不橫接，第六不豎，第七不橫，第八不豎彎勾。左右列球。肥的字義，含脂肪多的，與瘦相對，肥肉。肥胖，肥缺，指收入多的官職。肥碩，大而肥胖，別果實大而飽滿。肥馬輕裘，土質含養分多的，肥沃。肥美，肥沃，別肥壯，豐美。能增加田地養分的東西，魚糞、豆餅、化學配合劑等，肥料。肥力，使田地增加養分，肥田。指衣服鞋襪等寬大，與瘦相對，肥大。肥瘦儀，肥的詞性分類解釋，形容詞。脂肪較多，肌肉豐滿。一般用來形容動物。如肥胖、肥豬、肥肉。禮記、禮運，膚骼充盈，人之肥也。豐裕充足。禮記、禮運，父子篤，兄弟睦，夫婦和，家之肥也。魚尾。唐、韓越宋李元歸盤谷序，盤谷之間，全金而土肥，飽滿。宋、李清照如夢令，昨夜雨疏風就遲，知否？知否？應是鹿肥熊瘦，利益豐厚的。如肥缺，衣服寬鬆。如就指太肥了。動詞，在田地上施用養料。如肥田。名詞，肥馬。看書卷24食貨志上，成肩拆肥，劇師曳。農地的營養劑。如施肥，有機肥。利益。如分肥。人畜的糞便。如水肥，堆肥。成。如漢代有肥葶。